各位同学，我们继续来跟各位讨论案件之单一性。案件单一性是指被告单一，犯罪事实单一，而案件单一性基本上会产生许多不同的法律效果，例如我们曾经跟各位讲过的起诉不可分、审判不可分、上诉不可分，这是最主要案件单一性最主要的三大效果，267、348第二项。那我们现在要跟各位谈一个自诉不可分。自诉程序基本上跟公诉程序雷同，自诉程序当然有一些特殊的地方，但是有关我们这边的起诉跟审判，依照343准用267，一样有起诉不可分、审判不可分原则的适用。但是这个343准用267并不是我们这边要谈到的自诉不可分。我们谈到的自诉不可分缘由是为了避免审判发生割裂的状态。为什么？因为检察官代表国家对于犯罪加害人提起我们这一边的公诉，因为检察官享有公权力，而犯罪被害人如果自行担任原告，要提起诉讼，那我们会发现因为犯罪被害人自己本身没有公权力，所以我们并不是很鼓励自诉程序。所以在自诉程序里面，我们是有一些限制的。好，由于自诉具有特殊的限制，并非所有案件皆得提起自诉，因此可能会发生单一犯罪事实的一部可以提起自诉，他部却不能提起自诉的状况。这个时候，为了避免单一案件，单一案件只有一个刑法权，诉讼上只有一个诉讼客体，我们没有办法将这一个诉讼客体割裂成可以自诉跟要经公诉的部分。好，没办法，因为公诉程序跟自诉程序就近程序上还是有差异的，所以我们在319条第三项有做这样的规定。这个规定就是所谓的自诉不可分，他部虽不得自诉，亦得以提起自诉论，这个就是所谓的自诉不可分。实质上或裁判上一罪，其犯罪事实之一部得提起自诉者，而他部虽不得提起自诉，本于审判不可分原则，亦得提起自诉论。但是，虽然我们扩张了得自诉的范围，但是我们也加了三个限制，可以吗？哪三个限制？第一个，不得提起自诉之罪，较得提起自诉之罪是属于较重之罪，那全部都不可以提起自诉。第二个，不得提起自诉之部分是属于刑事诉讼法321。第三个，不得提起自诉之部分是高等法院管辖第一审案件。当然这三个例外其实应该在自诉程序详述，但是我们现在就简单跟各位谈。简单讲，如果一部得自诉，他部虽不得自诉，我们依照319第三项，以全部均得自诉论。但是不得自诉，如果是属于较重之罪，例如以伪造文书的方式枉法裁判，枉法裁判是属于重罪，伪造文书是轻罪，那我们基本上伪造文书的被害人虽得自诉，但是因为枉法裁判比较重，
全部都不得自诉。来，例如法官以伪造文书的方法达到枉法裁判之目的，其中刑法210伪造文书罪的部分虽得提起自诉，但是枉法裁判罪的部分不得自诉，因为它比较重，所以全部都不得自诉。好，这是第一种状况，比较重。第二种，不得自诉的部分是属于刑事诉讼法321条，因为我们基于某一些情况，我们刑事诉讼法321条对于配偶等等亲属，我们不能让他自诉。那如果不得自诉的部分是属于321，那全部都不能自诉。来，例如甲开车不慎撞伤其妻以及妻之友人丙，因为两个人坐在同一部车上，甲一个撞击行为导致他的老婆跟他的闺蜜两个都受到伤害，一行为触犯两个过失伤害罪。那撞伤丙的部分，好，撞伤他闺蜜的部分虽得自诉，但是甲撞伤其妻的部分依321条不得自诉，所以319第三项但书规定全部都不能自诉。好，这是第二种状况。第三种，不得提起自诉的部分是属于高等法院管辖低审案件，因为你可以看到，如果得自诉，因为通常都比较轻，一审好都在地院，那如果另外一个一审在高院，那当然全部都不能当作自诉。你可以看到，例如公然侮辱手持外国人国旗之人，是以一行为触犯刑法118条侮辱外国国旗国章罪与309条公然侮辱罪，其中侮辱外国国旗国章罪之部分不得自诉，公然侮辱的部分则可自诉。然侮辱外国国旗国章罪的部分属于高等法院管辖，那公然侮辱是属于地方法院管辖，那我们当然不能想象割裂成一个在地院一个在高院，所以基本上全部都不能自诉。再来，以杀害政府官员的方式犯暴动内乱罪，是以一行为触犯刑法271杀人在地院与101条暴动内乱罪。好，暴动内乱罪的部分是属于高等法院管辖的一审案件，不得自诉。杀人罪的部分虽可自诉，但是暴动内乱罪的部分因为是属于高院管辖，没有办法想象一个在地院一个在高院，所以319条第三项但书规定全部皆不得自诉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简单跟各位谈到自诉不可分，基本上它的用意是不要割裂审判，好，免得一部分，好，一部分可能是公诉，一部分可能是自诉，所以一部虽不得自诉，他不得自诉，全部以得自诉论。但是有三个，不得自诉是属于较重之罪，不得自诉是属于321，以及不得自诉是属于高院管辖低审的案件，这三个就没有办法适用自诉不可分原则。好，那自诉不可分原则很快谈到这里。